企鹅侦探事务所，谁偷走了睡美人的闹钟？童话王国的清晨，阳光才刚照亮宫殿尖顶，却传来一阵手忙脚乱，睡美人又睡过头了。她的房门口站着心急如焚的国王，他一边擦汗一边大声呼唤：亲爱的女儿，快醒醒，你的闹钟怎么不见了？就在大家手足无措时，侍卫快步跑到城堡门口，推开大门，只见传说中的名侦探起，额皮可顶，住太阳，背住冰袋，嘴里含住一只甜甜圈，据说是他专属放大镜，悠然登场。皮可还没进屋就开始抱怨，这么热的天还得破案。哎呦，企鹅不是生来给太阳晒的啦。但他还是抖了抖双翅，睁大他的眼睛说：让专业的来。皮可先来到白雪公主的房间，桌边发现一张手写便条，上面写着歪七扭八的字：12点森林见。他边查边猜，是约会还是暗号呢？白雪公主脸红，那是森林里小动物要我午餐，不是我拿走闹钟啊。没多久，皮可划着肚皮去找灰姑娘，她穿着著名的玻璃鞋，却一脸尴尬。原来皮可的放大镜、甜甜圈几乎掉入鞋里，探索时意外发现，玻璃鞋里竟然藏着一根闹钟的指针。灰姑娘紧张解释，昨天跳舞太晚，没注意鞋子里混进奇怪东西。第3位嫌疑人是小红帽。皮可来到厨房，一股香甜味扑鼻而来，烤箱里传出叮叮叮的声响，庞福闹钟在里头打鼓。皮可立刻警觉，莫非闹钟被烤了？小红帽挠头，我只是在做苹果派呀，怎么会？调查结束，皮可额头满是汗滴，冰袋早已化水，他擦了擦翅膀，召集大家举行推理大会。所有人紧张围成一圈，桌上摆着证物：神秘便条、闹钟指针、香喷喷的派。皮可把放大镜甜甜圈一口咬下，啪嚓一声，然后举出翅膀神气宣布：经过我严密推理，以及5次以上的流汗，闹钟没有被偷，而是被烤成苹果派了。全场傻眼，气氛凝结1秒。小红帽忽然大叫：啊，我还以为那是苹果派。灰姑娘拍住额头，难怪鞋子里会有指针。白雪公主扶额叹气，我们竟然合力毁掉睡美人的闹钟。国王苦笑，问：那睡美人还能醒来吗？结果睡美人懒洋洋地从床上打呵欠说：那我可以再睡5分钟吗？皮可无奈摆斥：不行啦，故事都快演完了，没有人写结局，你可要靠自己啦。办完案件，皮可终于返回凉爽的侦探事务所。当他打开冰箱，意外发现里投放了新出炉的派派，上还贴着一张小卡片，是小红帽熟悉的字迹：给世界上最怕热的侦探，谢谢你。皮可开心咬下一大口，派里却叮叮叮，闹钟声又响起来了。他跳起来大叫：救命，我的派在报案了！冰箱门摇摇晃晃，烤箱叮一响，似乎又有什么奇怪的东西被烤出来了。